乐至猪肝。乐至猪肝这道川菜的发源地是四川中部的乐至，因此取名为乐至猪肝。做这道菜需用原料是猪肝200克，调料用花椒面2克，菜油125克，水淀粉120克，辣椒面20克，姜油10克，姜末5克，蒜末8克，葱花25克，一精1克，精盐15克。做这道菜的时候，先把猪肝切成薄片，然后把猪肝放在碗里，加入盐、味精、料酒和干的水淀粉拌匀。锅内打底油，放猪肝煸炒，炒至断生时，放辣椒面、花椒面、姜、蒜、葱花，加入料酒、精盐、味精，翻炒均匀。淋入香油和明油，即可出锅装盘。这道菜的特点是外酥里嫩，麻辣而甘香，地方风味浓厚，是佐酒的佳肴。